若此刻的祥和安宁能化作永恒，该多好啊！唯愿这天地生灵，四海八荒，再无纷扰动荡，山川依旧，喜乐永存。 当日上灵夜使之愿，想必你已不愿回想。你我之愿不在，还有千人万人之愿，每一个虽平凡，却都是这世间的一部分。你曾说过，我该相逢。若我不在之后，当真能跻身长风，还能看到这人间烟火。 便足够了。我也不知道我走之后，你会不会很伤心，还愿不愿意再看到这封信，就看天意。 愿我所爱之人余生平安喜乐。你我之愿不在，还有千人万人之愿，每一个虽平凡，却都是这世间一部分。你曾说过，我该相逢。若我不在之后，当真能跻身长风，还能看到这人间烟火，便也足够了。云衡，若四海八荒喜乐永存，该有多好！ 还记得吗？这里就是你当初逃跑的终点。你说，那是你最快活的时候。就连呼吸的空气，都是自由的。其实那天，我早就远远地看到你了。可是我没有上前，是因为我看到了你最真实的样子。 如果你攀岭了，转眼过几万个光年。
我自由了，我终于自由了。那是我能看到的你最简单最快乐的时候。其实我挺羡慕你的，这一生到最后没有被任何事情束缚，包括我。从此时间山川随你走遍，剩下这世间的纷争之苦由我来替你承担。天地间无色云开，与西京的尘埃是谁在为我等待。云禾，你本该有更好的结局。我为你孤身而来，云禾，你安心大胆的飞吧，以后你再也不用担心被困住了。只是我可不可以走得慢一些？金云禾，你没有看错人，有他在，这世间定会如你所愿。